服务器购买、域名购买、域名备案、域名解析，全部做完之后呢，那么后面的话就是我们需要去让这个服务器啊，它能够跑得起来，开发人员写的这个代码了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就是这个配置生产环境了啊。那么配置生产环境呢，我们放到本阶段的最后一天，最后一天啊，因为最后一天我们会去模拟一个真实的生产环境啊，就是项目呢。最重要的一个步骤去配置环境啊，Linux 需要去用上的啊，那么一天啊，放到最后一天去学习啊，所以这边呢我们直接跳过。对，因为这个的话时间比较长啊，这个时间比较长，一天就我们现在还有十几分钟肯定讲不完，现在十几分钟连一个阿帕奇都装不了。最后的话，当我们的环境配置好之后呢，这一步呢就是要上传代码了啊，把这个代码给它甩到我们服务器上去，代码上传到服务器上去需要用到啥呀？首先得确定代码在哪儿啊，是不是在我们本机上呀？啊，在本机上，行。然后呢，那么此时的话，我们就需要用到使用我们的上传工具了吧？哎，上传工具，上传工具 PSCB 可不可以？可以。然后呢，FileZilla 是不是也行啊？啊。这个使用步骤其实就和之前我们使用 Windows 把这个文件传到我们本地虚拟机里面的操作步骤其实是一样的，只不过呢，我们本地虚拟机呢是在本地的这里面是一个内网的啊，然后我们现在呢是线上的，哎，当然我们可以试一下，因为现在的话毕竟是我们第一次拿到这个线上的主机，来可以连看看啊，看能不能连得上。那先把刚才这个 IP 呢给它拷过来，这是我们的 IP，用户名。root 密码，哎，密码是什么你就填什么，端口号22啊，因为我们现在没有搭建 FTP 啊，所以用22，然后点快速连接，是不是连上来了呀？哎，连上来之后呢，找到站点目录，当然站点目录咱现在没有配这个环境啊，配好环境之后就能用站点目录了。配好站点目录之后呢，把我们的代码，假设这个就是我们的代码，哎，又给它传到上传一下，哎，上传到服务器上。就 OK 了啊，那后面的话，这个网站或者说这个项目呢，它就能够正常的去运行了啊，就是这么一个流程啊。我们运维要接手的呢，就是从购买服务器这个位置开始，然后购买域名，哎，域名备案、域名解析和生产环境配置，包括呢上传代码。当然前期这些操作的话，如果第一次上线，域名、服务器肯定都得买。如果说后期再去做的话，比如说这个域名我不想用主域名，我用个二级域名就行了，为了节省资源，那就可以，可能说就不是从第一步开始了啊，就可能从第四步开始了啊。我们在一到六呢是一个完整的步骤啊，并不是说以后我但凡上线个项目都是一到六，可能会跳着来，从第四步开始，也可能直接从第五步开始啊，并不是每一次都是全部的步骤啊，但是全部的步骤在第一次执行的时候肯定是要走一遍的。啊，至于这个上传的快慢呢，就看你的这个带宽了。如果之前我们选择一兆带宽的话，那个速度会很慢很慢。啊，咱现在这个速度还可以，250多 KB 每秒，还行。一个 G 要跑这个文件要跑好几十个。一个 G 8毛啊，8毛钱。这个就比较快了，280、290。这边连接的工具呢和之前使用一样啊，和之前使用的方式一样，按照之前步骤来就可以了啊。